大家好，我是志飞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我能听懂志飞说的中文呢？我想你应该听了很多中文，因为现在 YouTube 上有很多中文的视频，可能你也学了很多的词，但是可能你听中国人说话的时候，还是觉得我听不懂。那为什么呢？为什么你可以听懂我说的中文呢？今天这个视频我要告诉你，你听什么东西对你最有用，可以让你听懂越来越多。你听什么东西是不太有用的，还有你要怎么听才能让你的中文越来越好，你说的越来越好，听懂的越来越多。首先呢，你要知道一个东西叫可理解性输入 comprehensible input， 可理解性输入。那这个理论呢，是一个语言学家 Stephen Krashen 他说的。他说呀，我们要听可理解性输入，意思是我们要听 I+1 的东西。比如你现在在学习中文，对不对？那 I+1， I 是你懂的中文，你可以听懂的，你会的中文，加一点点。好，一呢是新的东西，是你没有学过的你不懂的，你听不懂的东西，但是只是 I+1， 所以你还是可以理解这个意思是什么。虽然你不知道每一个词，那这个就是你的可理解性输入。比如说志飞，我在跟你说中文，我说我喜欢吃饭，你可以听懂，那这个是你的 I。 那我可以说我喜欢吃炒饭，如果你不知道炒，那炒是一个新的词，这个是I+1。但是你可以猜一猜炒饭可能知道是一种饭，对不对？那如果我告诉你炒饭你是不是知道炒饭是什么？或者我给你一个图片，你是不是已经知道炒饭是什么了？所以炒是新的词，但是你可以猜一猜我喜欢吃炒饭的意思，这个是 I+1， 这个是可理解性输入，这个是你可以听懂的中文，对不对？那可理解性输入的关键是什么呢？最重要的呀，是大部分的东西是你知道的，你会的，只有一小部分的东西是新的。如果你在听的时候，你觉得好累，或者你听着听着你就想我刚才听了什么，你很容易忘记你听的东西，那可能你听的东西太难了，那会让你听不下去。所以呢，你要听的东西就是你听得懂意思，你可以跟上，你不会感觉很累的。然后呢，你最好去听一些重复的东西，有上下文，有图片，或者是有很多动作。第三个呢，就是你要听你喜欢的东西，让你觉得哇，这个是什么？我要听一听，这些东西对你会很有用。好，
那现在我要说3件事情是你不要做的，这3个问题，你不要做这些事情。第一件事情呢，就是挑战自己去听很难的东西，因为我知道很多学生，我知道你们很喜欢学习中文啊，是一个很难的语言，我要学中文，所以你们学中文是不是？所以你听中文的时候可能会想，我要听很快的，我要听很难的中文。但是我有的学生听这些东西，听了1分钟就已经，哇，好累啊，我不知道他在说什么，这个是没有用的。如果你听中文的时候，你总是我刚才听了什么，你很容易走神，那很有可能你听的东西对你太难了，那太难了就不是很有用。比如说志飞，我不会阿拉伯语，我不会。那如果我去听阿拉伯语的歌或者视频，我听不懂，即使我听很多很多很多，我还是听不懂。这个不是可理解性输入，不是 I+1。我听的时候，阿拉伯语不会进入我的脑子，我不能学习它。第2件你不要做的事情，就是你一边听一边学习你听到的新的词。我知道很多学生喜欢做这件事情，就是他们去听的时候，他们会这个词我不会，我写一写，或者我去查一下词典，我看一下我的 Pleco，这个词我要学习，或者这个视频志飞说了什么暂停，这个词是什么什么，我要写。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，因为你在听可理解性输入的时候，你就像一个宝宝，因为宝宝他不会说话，他就是听大家在说什么，爸爸妈妈在说什么，我能听懂然后呢，宝宝不会做笔记，查一下词典，他就是听，这个是一个很自然的过程。所以呢，你不要把这个听可理解性输入变成我要学习词，今天有20个词耶，明天有50个词耶，不是，这个是自然的，你去听，你听懂的中文就可以进步。OK， 第3件你不要做的事情就是去听一些不太常用的中文。比如说，我知道很多人喜欢中国的古装剧，那在古装剧里面呢，这些人说的话是跟我们现在说话很不一样的。那你可以听，但是不太有用，因为中国人不这样说话，或者你这样说话，我们可能会觉得你神经病，你很奇怪。或者有的人他会喜欢看一些电影，他是说犯罪，对不对？那可能你的生活中不会用到这些词，那对你也不太有用。那最好的可理解性输入，最有用的可理解性输入是什么样的呢？4点。1，你要听你喜欢的东西。如果你很喜欢它，你会想我明天要起床看那个中文视频好开心，我很喜欢。如果你听你不喜欢的东西，你就想我又要听中文，好困，我想睡觉。就是这样，
对，所以你要听你喜欢的东西。OK， 第二个，不是每个人都会做，但是我觉得非常非常好，就是你去重复你听过的东西，不是说一天重复20遍，是你今天听了，你明天也还可以再听一遍，下个星期也还可以再听一遍，下个月也还可以再听一遍。所以呢，你可以听很多遍，你每次听都会觉得，哦，我又听懂了一些，哦，他说了这个，你会感觉很好，每次听你的感觉都是不一样的。3，这个建议可能你会觉得有一点奇怪，就是听对你来说有一点简单的东西我觉得非常有用，因为很多学生都很喜欢，我要听更难的，我要知道我进步了。但是你听很简单的东西的时候，你会很放松，而且你还是可以学到东西。所以有一些东西可能你知道的词很多你觉得比较简单，很有可能对你还是有用的。而且简单的语言它可以帮你建立语感，它可以帮你说得更好，它可以让你更有自信。如果你还是不知道自己要听什么，你不知道怎么开始，那我可以教你，你可以去这个视频的评论里找到免费的学习资料，我相信对你来说是一个很有帮助的指导。OK， 好，第4点呢，就是你要去听大量的可理解性输入，不是1个小时、2个小时，是500个小时、700个小时、1000个小时的输入。当你知道你要听可理解性输入以后，你不会想，我学了多少年中文，我学了2年、5年中文，你会想，我听了多少个小时的可理解性输入。因为你要听非常非常多可理解性输入，才能自然的习得中文，听得懂更多，说得更好。所以最好的方法就是你持续的听，每天听。你不需要每天听很多个小时，如果你可以每天听45分钟、1个小时，如果你可以听2个小时、3个小时更好。如果你很忙，那天真的没有时间，很累，即使你听10分钟也是好的。那为什么你可以听懂我说的中文呢？可能我说的中文是你的 I+1，对不对？是大部分是你可以听懂的中文。那你要去听什么样子的中文呢？你要去听可理解性输入。首先是你要听你可以听懂的东西，然后是你喜欢的东西，你想听的东西，然后是你要听很多很多，你要听大量的可理解性输入。第4个呢，就是你要去听有用的东西在你的生活中你可能会说，可能会听到的东西。好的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。你觉得你知道什么是可理解性输入吗？你一定要用哦，因为这个真的非常有用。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做，你就去看说明，我有给你免费的学习材料。如果你还有学习中文的问题，欢迎你给我留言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